人性到底可以有多恶？在一个死刑犯将被执行死刑前7天，我接到了关系很好的老同学的请托，我赶紧看了一下案子。女孩子赵玉受不了家暴，喝了农药，一贯老实巴交的父母第一次硬气起来，拉了一车人把男方打了一顿，把赵玉的尸体拉回了老家配了阴婚。几年后，男方生病无钱医治，就想起了亡妻，他带着8旬老妇去到赵家要钱。他说赵玉生是他的人，死是他的鬼，他配阴婚应该把礼钱给他。他还说这么些年，因为他死了没有尽到照顾他、照顾公婆的义务，还应赔偿赡养费和精神损失费。还有，如果当初不是娶了这个丧门星，他早就发达了。算命的说他命里有大财，全让他一死给破了，娘家也该赔，工作人员调解也没用，男方2人一个病一个老，都是半死不活的，没人敢上手。赵家只剩老父母了，根本经不住他俩折腾，只好给了男方2万块钱。男方拿了钱，还打算偷偷去挖尸骨再卖，没想到被打死在坟地里。所有证据都指向阴婚男孩子的父亲是凶手，人证物证俱全，杀人动机强烈，凶手认罪认罚，怎么看都是铁案一桩。可老同学肯定地说，凶手根本就不可能杀人。悬疑文千万，歪意占一半。小歪温馨提示：调低屏幕亮度，小说分解盲区正文要来喽。初中班长黎明远突然联系我，东子，你知道老刘判死刑了吗？下周就要执行了。老刘，咱们班主任不知道。我对老刘印象不太好，那时在村中学，他脾气暴躁，经常打学生，不仅打男生，连女生都打，因此没人喊他老师，都叫他老刘。毕业后我就再没联系过他。黎明远顿了一下，又说：听说你现在是刑辩方面的专家，我总觉得老刘是冤枉的，你能不能帮帮他？对已经核准死刑的案件，我是从来不接的，因为通过精准的司法程序判定下来的结果，错误微乎其微，而推翻死刑判决救下来的人，说不定只是伪装的更好的杀人犯。但是班长这么说，倒是让我来了兴趣。那时候初3，他们家和老刘家因宅基地纠纷，老刘打断过他的腿，他不恨就罢了，怎么会替老刘说话呢？但这也只是兴趣，并不会让我违反常理去接受案件。班长见我没答应，便说：东子，要不我们见一面吧？我知道他是试图当面说服我。黎明远当天就来到我们事务所，一坐下就从包里拿出一沓资料，老刘肯定是冤枉的。我没看资料，就看着他的眼睛，你为什么要帮他？做刑辩久了，就有了职业习惯，只要涉及案件的人，不管以何种身份出现，都和案件必然有某种联系，所以我要先判断一下他的联系。他垂下眼帘不看我，端着水杯喝了一口，吞咽动作带着几分力气，看来他并没打算说实话，至少不打算全部说实话。他把水杯放下，斟酌着说：说起来，他也是咱们班主任，若不是他管得严，咱也不可能都读书出来，不是？我们还是得感谢他。这话他说的实在不太可信。当初老刘从别的地方搬来水西村，就落户在黎明远家隔壁，两家宅基地闹了点纠纷，老刘把黎明远的腿都打断了。林家不知为什么最后应验了这口窝囊气，听说后来黎明远的妈妈就因为这口气得了心病，不久就死了。这说是杀母之仇也不为过了。感谢他，这肯定不是真正原因。我笑了笑，没接话。黎明远看我不表态，也不接资料，有点急了。老刘下周就要执行死刑了，你怎么能这么冷血？冷血？前些年听说他还给他早逝的儿子买了女士搞阴婚，他这样的人，我是一点热血不起来。这件事当时闹得沸沸扬扬，我是从中学同学群看到的消息。你知道他杀的是谁吗？就是那个女士生前的老公和公公。不管杀了谁，老刘不是都认罪了吗？认罪就不能是冤枉的吗？黎明远明显有点激动，我伸手给他添了点茶。明远，他自己都不喊冤，你喊什么冤？我其实想说的是，老刘都承认自己是凶手了，你说他不是，难不成你是凶手？但是干我们这行的忌讳说这种话，直觉这东西没人说得清，容易一语成谶。黎明远听我这么说，脸色沉了沉。东子，你和以前不一样了，你以前不是说学法律就为了伸张正义吗？这里有个马上要冤死的人，还是咱们的老师，你都无动于衷。明远，死刑案子从侦查起诉、1审、2审到死刑复核，层层把关，错误的可能性十分小。我对自己的能力有清楚的认知，在追求真相面前，我个人能力远不及运转严谨的司法程序。黎明远明白我这是不想接受案件的意思，换了个话题，咱不谈案子了，先请我去喝顿大酒吧。我这么远过来，你小子总不会不请老同学吃顿饭吧？这个倒说的没错，黎明远算得上我一起长大的发小，事儿谈不成，酒总是要喝一顿的。我让助理取消了晚上和别人的预约，带着他去了一家私房菜馆。到了那里，黎明远没怎么吃菜，一个劲儿劝我喝酒，自己也喝得舌头发直。他说：东子啊，你说那时我们在那鸟不拉屎的村子里读初中，谁能想到还会考上大学？老刘当初不打我们，咱班也考不出来那么多人。你说这话我说错没？我点了点头。那时候村里的男人管孩子大都和老刘一个脾气，不怎么说教，孩子哪里做的不对了，上手就打，上脚就踹。我和他碰了杯酒，说这话没错，他脾气暴躁，大家都怕他，咱们班纪律是最好的。不过就算是这样，他把你腿打断了，你即使不报仇，也犯不上这么急着报恩似的帮他吧？你就一点都不恨他？他的腿到现在仔细看还有点瘸，不恨，他打得很干脆，干脆到让我生疑。我不知道他的真正目的是什么，做刑辩的容易被人下套当枪手，而死刑辩护更是如此。你永远不知道自己救的是不是真正无辜的人。下半场他在提老刘的话题，我都没太接话，他自己不停地敬我酒，喝了10几杯，看我没松口，终于给了自己一个耳光。东子，我不是人。他打完自己又猛灌了2口酒才说，你问我为什么觉得他是冤枉的，因为他这种人就不会杀人。你不信他还不信我吗？咱们打小一起长大，我还不算是实在人吗？他说的这些话每一句看起来都很实在，但没有一句是有用的，明显不能形成他来找我替老刘翻案的驱动。不想接的活不能多说一句话，这是我多年的经验总结，所以我还是没接话，只举着酒杯道喝酒。这时侍应生过来问，2位老板方便先结个账吗？马上打烊了。我掏出手机一边买单一边说，明远，
喝大了，咱们改天再喝。林明远猛地站起来，把酒杯重重往桌上一放，像是下定了什么不得了的决心似的。他说：算了，东子，我豁出去了，我什么都跟你说了吧，你听完再说要不要帮老刘吧。林明远的声音很沉很艰涩。初3那年，我家的鸡飞进了王寡妇家，他家院门关着，我便翻墙进去想抓鸡，没想到王寡妇抓住我，说我非礼，他大吵着要找我父母，要找村领导，要把我送到所里。当时的情形是院门是关着的，我是跳墙进来的，她老公刚死不久，她是远近闻名的泼辣，我百口莫辩，眼看着我就要被他扯走了。老刘来了，他问王寡妇要怎么才能放过我。老刘说：我和你老公也算是兄弟，这孩子能考上学，你能不能放过他？王寡妇说：怎么都不能放过，他还想再讹我家。老刘提起木棍就打断了我的腿，问这样行不行？王寡妇当时都傻了。村子里一般像这种设计作风的纠纷，理亏那方自断腿断胳膊的，一般这事儿就过去了，把别人家孩子腿打断的还是第一次见。王寡妇说：老刘，你不是因为你们两家有仇拿孩子泄愤吧？那时全村都知道我们家正跟老刘家闹宅基地纠纷，我也觉得他是那样的，没想到老刘说：你就当是吧，你能不能让孩子先走？要什么你跟我说。就这样，我回去了，马上就中考了。这事儿老刘跟谁都没说。后来我顺利考上了县高中，这才读了大学。你说老刘这样的人脾气是挺暴躁的，当初他是一棍子就打断了我腿，下手也够狠，可那时他不狠，王寡妇立即就会喊起来，我不就是黄泥巴掉裤裆，不是屎也是屎了吗？再说了，他明明和我们家闹矛盾，他都不怕别人误解报私仇，还是对我下手帮我，这样的人还不算是好人吗？就算是还他当初帮我这一次，我也想你去看看他。林明远说完，还低头抹了把眼泪。妈的，老子这么多年就是想起老刘堵得慌，你就说帮不帮吧。我听了有点吃惊，没想到他被打断腿的原因是这个。老刘口风挺紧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他被误解的那么厉害，愣是一次没提这事儿。从这个角度说，他确实算不错的人。林明远看我表情有点松动，又把案件资料递给我，东子，你就看一眼，看一眼，说不定你就能看出什么呢？这些资料你是从哪里拿到的？他现在是医生，又没在公检法机关，按说是拿不到的。无论接不接案，合法性是底线。他说别担心，这是合法的。我请了律师给老刘当辩护人，老刘拒绝了，他说他认罪，这是我让律师复印出来的一些资料。明远，你这也够下血本的啊！死刑辩护律师费起步也得5位数吧？次奥是不少，可是东子，老刘当初救了我，我不能眼见他被冤枉送命啊！我低下头看资料，掩藏住心里生出的一丝警惕。虽说感动于林明远的满腔热忱，但他顺口笃定地说出老刘是冤枉的，这不是出于对老刘人品的信任，更像他知道凶手是谁。我慢慢地问老刘，这案子翻案可能性几乎为0，你这样也要做吗？他点点头，我知道，要不也不能找你。听说刑辩方面你在全行业都数得着。我笑了一下，你先别夸我，你还要知道一点，现在有人死了这件事是确定的，如果凶手不是老刘，那通常是另有其人，如果是那个人被查到了，那就是别人死刑。林明远愣了一下才说，那是自然，不过就不能仅证明老刘不是凶手吗？别人是谁，又是不是凶手，又和咱们有什么相关呢？我可以不查，但是警方一定会查啊。林明远点了支烟，猛吸了2口，说管不了那么多，先看能不能救老刘。看我皱了皱眉，他四处找烟灰缸，没找到，便把烟头死死摁死在只剩茶底的茶杯里。东子，你也长了1米8的大个子，怎么到现在还闻不得烟味？你是医生，连尼古丁过敏都不知道？我特么的就是个心理医生，又不是免疫学方面的。我俩一边聊着，一边走到旁边酒店开了间房。离老刘行刑的时间只有7天，我必须赶紧看一遍资料，确定是否有接手翻案的可能。我看了一页案件资料，直到天光大亮，不看还罢，看了只能说心凉，确实是案件事实清楚，证据确凿，当事人认罪认罚。老刘杀的不是别人，是他当初买的女尸生前的丈夫和公公。老刘的儿子16岁时因意外去世，3年前老刘买了个女尸给儿子配阴婚，那女的叫赵玉，是他娘家从夫家拉回来的。老刘把钱给了女方娘家，夫家知道了这件事，当时没说什么。后来夫家的一个大伯是个官夫，死了要配阴婚，不想多花钱，就想起了去世的赵玉，便找老刘要人。老刘不同意，他们强行上山挖坟，被同村人发现，告诉了老刘。老刘赶过去时，两人已经把坟挖了个大坑。老刘先用石头把2人砸死，又把2人踹进了坟地里。等到警察赶过来时，那2人都快瓢糊了，连点气都没了。老刘手里还拿着石头，可以说是众目睽睽之下杀的人。老刘也承认了全部过程，动机、事实、证据都摆在这里了，2条人命，你就说他不是蓄意，故意杀人也逃不掉吧？结局不还是一样吗？那怎么能一样？你再仔细看看案卷，我们明天再去见见老刘，说不定能找出什么线索。我洗了把脸说，算了，去睡一觉吧，这个案子我是没办法接的。林明远，就凭老刘这个人是不可能杀人的，就凭他当初打我们的暴躁脾性，出手打死人也不意外。就说咱们班吧，有几个人没被他打过。我一直怀疑老刘是因为儿子的死受了刺激才那样的，他其实是把儿子的希望都放在我们身上，希望我们好好学习，才格外严厉的。我叹了口气，不是因为这一点，我昨晚都不会看案卷，不过这也没有什么用，为我们好也当不了免死金牌。林明远这个时候只差要跪地了，东子，就当我求你，你去看一眼老刘，如果看一眼谈过了还找不到线索，那就算了，那就算是他的命，我也算尽力了。我无奈地点了点头。他算是我发小，老刘也算是我老师，话说到这个份上，也只好走一步看一步吧。林明远见我点头，立即跳起来就说要去看守所约见老刘。我说别急，见面机会非常不易，别浪费了，我们先在外面多搜集点信息，见到他才能更有针对性的谈话。林明远还是不太放心，离行刑就6天了，来得及吗？来不来得及都要有方向。我们先回案发地看看。我们俩当天就坐高铁换汽车回了老家。村子里这些年变化很大，老刘儿子的坟地是他给儿子办阴婚时才迁到我们村子的，我们问了2个村民才找到，老刘儿子的坟墓如今已经恢复原状了。我看了一下，坟墓在
山的北坡，山间偏下10几米，村子是在山的南坡。我们在山尖上和坟墓四周走了好几个来回，现场已经没有什么痕迹保留下来。林明远破口大骂，特么的能来挖坟，真特么的是畜生，畜生！幸亏被人看到了。就这一瞬间，我脑子里突然闪过一个念头，我连忙道：把案卷给我。为了赶时间，我让林明远随身带着案卷，他一边递案卷一边问：发现什么不对了？给老刘定罪的重要证据是有目击证人证明老刘杀人，对吧？对啊，那么多村民都能证明，不，他们证明不了。林明远一头雾水，什么意思？那么多村民都做伪证了，不是伪证，而是认知错误。你快说！我掏出纸笔，快速勾画了一下现场草图，列出证词逻辑链。第一，所有目击者都说目击老刘杀人了。第二，证人证词是村民给老刘报信，说有人挖他儿子的坟，老刘像疯了一样往山上跑，众人在后面追都追不上，老刘把众人远远抛开。第三，证人听见老刘大吼打死你2个畜生。第四，证人看见老刘手持沾血的石头，那2个人趴在坟坑里死了。第五，老刘亲口承认是自己砸死2人，又把2人踹下去的。对啊，这还用你说？东子，我们是要证明老刘无罪，不是要证明他有罪的。林明远有点烦躁，我说明远，你仔细想想，这就是疑点啊！这些人的证词，老刘打人前、打人后都讲得很细致，之间相隔时间也很近。我们惯常思维定式，都以为从这些证词是足以证明亲眼目睹老刘杀人的。可是所有人都没有说老刘打人时的具体情形，为什么？林明远一脸疑惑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根本就没看见。我迅速在草纸上勾画了几个箭头，看，坟在北坡，人从南坡跑来，这样的角度，他们根本就看不见老刘杀人。这也印证了为什么第一次看案件资料时我就觉得有点怪，却又说不出来。不看现场还真想不明白。林明远很兴奋，卧槽，对啊，对啊，东子，我就知道你能帮老刘伸冤。我拍了拍他肩膀道：兄弟，清醒点，这个远不能证明老刘没杀人，单凭这点推翻不了判决的，除非老刘那里还能得到什么有用的信息。话虽这么说，但案子总还是有了一点转机，我俩都挺高兴。林明远想立即回市里，但是天太晚，已经没车能回去了。我们这时还怎么都想不到，我们费尽心思找到的突破口会被老刘一句话就堵上了。此时已过了小雪节气，又突然降温，天寒地冻，我们俩在老家都没了家人，就住了镇里的小旅馆。由于来的匆忙，我俩没准备足够衣服，旅馆里又没有取暖设备，取暖就靠抖。林明远说他上老街给我2个套厚棉袄，不能冻感冒了，影响办老刘的案子。他前面走，后面旅馆老板娘就拿了盘瓜子找我拉呱，问我来干什么。小镇不大，有人来来往往总是新鲜的，我正好要搜集信息，便跟他聊了起来。听说我是要办老刘的案子，老板娘撇了一下嘴道，我就说没有男人不偷腥的，听说他那个老相好的还去县里喊冤的，大家都亲眼见到老刘杀人了，还有什么冤枉的？他相好的是谁？呸，就是王寡妇王云梅呗，还有脸出面喊冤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他和老刘那档子事儿。王云梅和老刘都是单身，在一起也算不得什么吧。我循循诱着老板娘聊着，果然老板娘打开了话匣子说，关键是那个王寡妇不是安生吧，四处勾引男人。你知道老刘给儿子迁坟办阴婚那天，还来了个男人打了老刘2耳光，那老刘愣是一声没敢吭。你猜是为什么？那就是王寡妇以前的相好的被老刘撬了去的。切，狗男人，也不知道怎么都喜欢他那风骚劲儿。他恨恨地说着，还瞅了一下他家后厨的方向。我心里暗笑了一下，看来后厨也有被王寡妇吸引的人。我问，你家的那口子在吗？他在啊，在后厨呢。他是这里掌勺的，那就炒2个小炒，一起桌上聊聊吧。好咧，老板娘爽快应下了。我现在付出的其实不是饭菜钱，而是信息费。我坐下来，还专门给林明远留了个座位。我们聊了好一会儿，才见到林明远拿了2套厚棉袄回来。我让林明远一起，他说不想吃，先进了房间。我和旅馆老板夫妻边吃边聊，一顿饭又多吃了1个多小时。等我回房间，林明远脸色不悦，想吃饭什么时候不行？老刘那边只剩5天了。这老板娘嘴比穿了10年的裤腰带还松，说瞎话行，说正事儿啥也没有，你净瞎费功夫。我说你说的特别对，他嘴是够松的，不然怎么能得到更多消息？你这是又找到新的脱罪线索了。林明远瞬间兴奋起来。我道，线索是有，但能不能脱罪，还是要见到老刘再说。第2天一大早，我们赶了最早班的高铁回了市里，连早饭都没吃，就去了看守所。老刘见到我们面无表情。林明远说我是李东，他稍微有了点变化，我做什么工作他心里是清楚的，但他看我来了不是高兴，而是警惕。谢谢你们来看我，但是我确实杀人了，我也累了，不想再折腾了，你们就不必再来了。一句话给我浇了个透心凉。林明远试图劝说，老师，东子已经找到了证词的漏洞，你得配合我们说出实情啊，你不可能杀人的。老刘瞳孔一缩，你们找到什么漏洞？林明远刚想说，被我扯了一下，正常人这个时候肯定问的不是这个问题。我抢先说，也并不是什么漏洞，只是有点没明白。老师方便说一下你杀人的具体过程吗？过程就是我看见那2个畜生在挖坟，一气之下就捡起旁边的石头砸了过去。老师，是砸了几下？砸了哪里？砸了3下，后脑。尸检确实是3下，后脑。老刘舒了口气，我看他放松了，突然又问，他们怎么反抗的？反抗什么？他们2个没想到有人砸，来不及反抗就被打晕了。可是尸检说2人身上有反抗伤。老刘愣了一下，回忆了一下道，应该是有条件反射的，我记错了。老师，你为什么笃定那2人就是你杀的？会不会是你过去的时候他俩已经死了，而你没发现？不可能。老刘腾一下想站起来，又被锁住腿脚的镣铐扯了回来。不可能，就是我打死的。林明远听到这里急了，老师，你有没有可能记错？没可能，我亲手干的。你们回去吧，我不会再见你们了。说着他就起身，让看守民警把他带走了。走到半路又站住，没有回头，只是低声道，若是有心，回老家的时候跟我儿子说一声，就说我去找他了，你们不要白费力气，害人害己。林明远喊了好几声老师，他都没再停留。出了看守所，林明远一脸懊丧，是不是没办法了？我思考了一下说，人确实可能不是老刘杀的，但也确实没有办法去翻案了。林明远瞪大眼睛，为什么？